当对我对抗世界的决定，那黑我淋的雨，一幕幕都是你，一尘不染的珍惜，与你相遇，好幸运，原来我还是曾经靠。到时候我们就讲话，确认过眼神。你在呢？啊？搞我？你搞我半个头？下次请你穿个平底鞋，谢谢。然后我再垫个那增高。你蹲一点点，你蹲一点点，你不用蹲那么多，这样好一点吧？嗯。那不行，一点点，蹲一点点。哎，我在想两个人跳舞的那个感觉。我再挺个胸。再见，再见啊！开玩笑。再来一遍，你说，你站在前面，你站在前面。你说，导演说，你要请你公布你想选择的队友。其实呢，我想选择的是，你一定要说我，周信哲。哎，你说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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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嗯。我想选择的是武嘉诚。你让你回头看着我，我拒绝，我拒绝。如果是这样，哎，如果真的是这样，我真的会，只要真拒绝的话，我就不拍了，我就没脸拍了。不会的。